今天我们最后一次这个对这首诗歌的赏析，下一周我们又有一首新的诗歌那这首诗歌，请你不要忘记我们在这里提过，就是整个这首诗歌有一个很重要的中心思想，它不是很空洞的情绪的来说到主的爱，它乃是给你看见这个爱乃是源自于一个活的人位，对不对？所以第一节我们就点出过，他既为我受苦难，又来助我心房。请你特别注意，我们说到这个人位，特别强调他是一个内住在我们里面的人位。因此才有这个第二节我们特别说到，主比亲者还要亲，对不对？第三节说到主比强者还要强，对不对？若不是他不是一个活的宇宙中最高最强的人位，内住在我们的里面，这个怎么可能比亲者还要亲呢？他怎么可能比强者还要强呢？对不对？好，那这首诗歌呢，我们也点过，它非常奇妙的给我们看见，当我们对这样一个活的人位在爱里的有经历的时候，他的爱都是从表面来看都是非常矛盾的但是在我们身上又是这么的协和，这么的永存。比方说第一节说到主爱新鲜又甘甜，对不对？你看这两个字你在物质世界里面，什么东西能这两者并存，对不对？第二呢，说到主爱长阔又高深，也是一样，对不对？第三呢，说到主爱温柔又坚刚，这个尤其令我们不解，怎么会有一个人他是温柔，但是他又坚刚，对不对？在我们感觉温柔和坚刚这两件事是不能同时在一个人身上发生的，对不对？好，这就是主的爱的奇妙。那这个第一节副歌他说到主的爱越久越甜，甜过美酒甘蜜这些词都是非常宝贝首先你要看呢，这个美酒是叫人醉，那甘蜜呢，蜜是叫人醒的。记不记得在旧约他们不是打仗吗？这个约拿单带着这个部下打仗，打到精疲力尽他们就发现有蜜在这个地上，他们就用杖头点上蜜，哇，吃一点蜜，整个这个人就苏醒了。大家都好像很陌生我的圣经的版本跟你们对吧？我的圣经里有的你们好像没有你们有的我也没有有这么一段，你不要怀疑那我讲的意思也就是这就是主爱的奇妙。当你尝到主的爱的时候，这个会叫你醉。有没有醉过？年纪大了，老神在在，一切都很淡定哪有什么醉的？这都是年轻青少年玩的玩意儿，对不对？干柴烈火，然后爱的这个。不，弟兄姊妹，主的爱会叫人醉好像大家还是非常冷静请问你今天早上为什么要坐在这里？你没事干了吗？家里寒颐弄孙，那不是也是一件事吗？弟兄们到大楼去做个管理员，事业第二天也是一件事嘛。对不对？一大早神经紧张，对不对？就赶到这边来。有的时候车子人家不等你了开走了，你还得自己想办法坐公车，然后坐到这边气喘吁吁，期末还有考试的。你们是有点对，弟兄们，我很难相信一个人不醉能过这种糊涂生活，对不对呢？但是呢，另一面主的爱又像蜜一样叫你醒，对不对？我问你，你醒了没有？对不对呢？你若是看看你的人生。你若是看你的人生，你就会发现主真是叫你主的爱，真是叫你醒过来，叫你再回头看看以前的人生，你觉得那我以前真是不知道在过什么，在活什么。一面主的爱叫你醉，但是那个醉就是你的醒。越讲越不懂，什么叫那个醉是我的醒？你都不要从字里行间就去推导，你要从你的经历。对不对？你有没有发现，当你醉在主的爱里的那天，就是你的人生真正醒过来的那天，对不对当你在这个人生醒过来那天，你真正还看清楚一切世界的假象，其实就是因为你醉在主的爱里。我们好像离这个日子很远了大家都非常淡定。好，那这个第二节、第三节我们说过，就是这个给你看见这样一个活的人位。它内住在我们里面，有时候表现起来，因为那边有起码可以看不见。你们记得，我的表有点问题。我们每一个人表都有时差。还有3分钟。还有3分钟，我刚刚记错了。好，那这个第二节说到，他比亲者还要亲，他与我心心相印。这一节就说到他在这个对我的光景，他最了解。
他最了解。那上次我们说到第3节就很费解，对不对？怎么说到他是强者？说到主的爱，他是强者，这个很难理解。那第2节呢，他是连于我的光景；第3节是连于神的旨意，清不清楚？这个如果不是主的爱，那我们早就放弃了。跟随主也是很辛苦的，对不对？跟随主也是很煎熬的，对不对？跟随主，老实讲，有的时候也是很单调、很无聊的，对不对呢？但是感谢主，在我们这一面，我们常常觉得不能再走不下去了，甚至我们都觉得要放弃了。但是感谢主，主的爱比强者还要强，对不对呢？多少时候我们觉得我不能再，我没有办法再继续了。但是感谢主，主的爱不放过我。我只能这么简单点一下。你现在能不能领会这首诗歌它的宝贝？我的重点就是说，若是你没有领会这个轻者的轻是轻在哪里，强者的强在哪里，这首诗歌就是风花雪月，完全就是一个这个风花雪月，像李白的诗一样，对不对？但是这首诗歌它非常实用，弟兄们，但愿我们在主的爱上，也像这首诗歌的导引一样，能够越过越往前去。好，我讲时间了，差不多，我们把这个第2节、第3节的副歌再来唱一唱，好不好？